是墩仔卡大地动满87周年，后里区公所举办法会，嘛当看到当年的老相片。由法师带头上京，民国24年4月21日，透早6点过2分，台中市后里区发生瑞士规模7.1的墩仔卡大地动。据说当时内部庄民死亡人数超过1000人，9成的厝拢倒去。虽然过遮久啊，抑不过后代家属搁较久嘛，也会纪念。好，那我的祖父呢？这一房，他有10个人，里面就有5个人罹难，所以说算是伤亡非常惨重。所以这个历史我们一直都铭记在心。后里区公所当年拢会办法会，今年佫特别展出87年前地动后的相片，希望讲透过旧相片的展出，提醒乡亲爱记灾害无情，并且了解防灾的重要性。生生不息，宏观视野，我是申宏。想要看体育新闻，就要赶快看华视新闻，赶快按赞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哦。